家好，我是易普通话的老师 Summer。 今天我们学习岁寒三友 Three cold resistant friends of winter。 那么岁寒三友是什么呢？岁寒三友是指在寒冷的冬天，大部分的花都不开了，大部分的树也都不生长了，只有松树、竹子、梅花这三位朋友还在生长开放。其中松树和竹子是在春天、夏天、秋天、冬天一年都在生长，而梅花是在冬天才开放，天气越冷开得越好。所以在古代，人们用松、竹、梅比喻好人不向坏人低头，也就是好人不怕坏人。那么在现在，松、竹、梅的图案也经常出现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比如瓷器上、玉石上、纸扇上。如果你想要送给朋友一份礼物，那么这些会是很好的选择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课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